下午6点，23岁前田一公布喜讯，樊振东乐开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视频。在视频开始，还是樊老哥与朋友啊，能够点点赞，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和大家说一些国乒的最新情况。国乒将士们呀都在休假中，可以说虽然说国乒的主力在休假，但是呢，国际乒联还是安排了很多的一些支线赛，我们的一些年轻选手呢都在征战这些 WTT 的支线赛，像周启豪、张睿等人，虽然说他们的成绩并不是很理想，在刚刚呢结束的 WTT 支线赛中呢，国乒选手们在5个项目中收获2枚金牌，而韩国队收获3枚金牌，也可以看出呢，韩国队是我们的主要对手之一。作为流量重点培养的球员，前田一他一些动向自然让球迷格外关注，因为现年23岁的前田一呢表现非常出色，此前呢可以说在打满贯比赛中啊也是成功的征服了球迷。就在日前，前田一也是公布了一个喜讯，让广大球迷非常高兴，纷纷的送上祝福。具体什么情况呢？就是根据国际乒联正式的官宣，世界女乒最新排名，前田一反超陈幸同，成为新的世界第五。这对于前田一来说确实是一个重大喜讯嘛，因为目前来看，不管是孙沙还是陈梦，他们的位置相对来说非常稳固。作为前田一来说，他想要去挤进国乒一队，必须要反超像王蔚、易迪、陈幸同这样一些主力球员。目前来看，虽然说前田一的一个出场时间并不是很多，但是呢，这名球员非常刻苦，他是希望能够通过自己的努力去征服刘国梁，征服球迷。作为他的好朋友樊振东也是乐开了花，我们希望呢，樊振东能够继续的稳固国乒一哥的位置，因为他也是肩负着能够在随后的亚运会、奥运会中夺冠的责任。反观前田一呢，随着公布这样一个喜讯之后呢，也是让球迷乐开了花，纷纷的送上祝福，希望呢，在随后的一系列大赛中呢，能够看到前田一的身影，也是期待前田一能够在以后的比赛中越来越好吧。好了，欢迎观看本期视频，咱们下期再聊。